观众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国新闻，来看详细报道。中国国家副主席习近平今天继续在澳门考察，有关情况我们马上连线正在澳门采访的本台记者任永卫。永卫你好。小宋你好。那今天我们知道是习近平副主席在澳门访问的第二天，今天都有哪些具体的行程安排呢？永卫。是的，今天是习近平在澳门参观考察访问的第二天，也是最后一天。今天上午呢，习近平一行主要是参观考察了澳门的大三巴、澳门博物馆、澳门大炮台以及澳门的住宅博物馆。在大炮台呢，习近平还与当地的市民进行了互动交流，了解他们的生活情况。在大炮台正好有一群小学生正在这里写生，习近平呢还与这些小学生进行了对话，勉励他们好好学习，早日成才，建设澳门更美好的未来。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呢，习近平今天上午前往了澳门的住宅博物馆进行参观。住宅博物馆呢是一组葡萄牙的建筑群，这里建有土生葡人之家，保留了土生葡人的生活习俗和文化。习近平在这里参观了相关的设施，并且欣赏了土生葡人所表演的土风舞，还与土生葡人进行了面对面的交流。最后呢，习近平对现场的记者表示，澳门多元文化和谐相处的景象令人欣慰。应该说呢，习近平在这里与土生葡人的见面也受到了媒体的关注，认为呢这是一国两制在澳门的成功实践，而国家领导人与土生葡人见面对他们的关注呢，也可以增进土生葡人对国家对澳门的认同感。在今天上午的行程结束之后呢，下午习近平将会会见中央驻澳机构和主要中资机构的负责人，勉励这些人呢可以积极支持配合特区政府的工作，同澳门社会各界一道来保持澳门社会的繁荣稳定。随后习近平还将去参观澳门的青年使馆，与澳门的青年人进行互动交流。随后习近平还将去参观澳门的珠澳跨境工业园区，在这里了解珠海和澳门经济合作的情况。而他到这里来考察呢，也体现了中央政府支持澳门继续深化与内地的经济合作交流。最后大约在4:30的时候呢，习近平将结束在澳门的访问，前往珠海返回北京。而在离开澳门之前呢，他也对会媒体发表一个简短的讲话，总结他这两天在澳门考察访问的一些感受。而澳门当地的媒体也会做直播，我们也会进行及时的报道。小宋。那另外呢，我们也知道昨天习近平副主席抵达澳门之后呢，就与各界人士广泛进行了接触。他也说他这次到澳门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就是为了澳门同胞应对国际金融危机来鼓劲加油的。那么对于他昨天的一系列的讲话，澳门社会各界是有什么样的反应呢？永卫。是的，习近平副主席呢昨天一早抵达澳门之后，竟展开了马不停蹄的行程，与澳门社会各界各阶层的群众进行了广泛的接触。正如习近平副主席所说呢，他这次来到澳门就是为澳门同胞应对国际金融危机鼓劲加油，因此他所到之处呢，传递了中央政府支持澳门的那相关的政策以及决心和信心，这使澳门各界呢深受鼓舞。这里我就有手中拿的是今天出版的澳门日报，我们可以看到呢头版头条大幅的照片以及大幅的标题写着习近平4点要求免澳人。这是习近平副主席呢在昨天澳门特区政府举行的欢迎晚宴上讲话中提到了4点的要求。一是呢要坚定信心迎难而上，第二是要同舟共济共克时艰，第三是要着眼长远化危为机，第四是要排除干扰维护稳定。他希望呢澳门社会各界能够同心同德，共同开创澳门经济发展的新局面。而习近平副主席的这些讲话呢，也鼓舞了澳门人战胜金融危机的这种信心。因此今天澳门日报还有一篇社论就指出呢，中央支持澳门战胜金融危机，而习近平副主席这次来到澳门不仅带来了祝愿，带来了信心，也带来了喜气。同时澳门社会各界也相信，有中央政府的支持，有特区政府的努力，依靠澳人自己的智慧，他们一定会迎接澳门更美好的明天。小宋。好，谢谢永卫在澳门的报道。